那时候的我，好像被困在半空中，无法自由的飞翔，也没办法降落。ここに残っていたら、その成功はなかったでしょうね。这些年，我们之间其实只是隔了片海，但却好像隔了一辈子。任时光匆匆流去，我只在乎你。还是你认识的那个圆圆吗？